今天修一条沃尔沃 XC90的空气减震，寄件来自深圳，车主说他带家人去旅游，刚下高速，忽然仪表盘亮悬挂故障，车身直接趴了。过去 4S 店，技师说没法修，换新一条16000多，车主觉得不合理，就在网上搜到我们，立刻把减震寄了过来。拆开发现缓冲胶老化十分严重，我们继续拆解。可以发现顶胶也已经坏掉了，先把旧部件清洗干净，只要是哪个部件坏了，将它更换掉即可。全新的端头就这样安装完成了，再用模具逐步扣压活塞引平阳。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，再将端头压实。扣压完成后都会自己检查一遍，装好机芯，打紧最后一颗螺丝，放水里检测，完美修复。你支持这样的维修吗？